大家好，歡迎來到北歐老吳的美股直播。今天是2026年4月6號。那我們今天的直播就從現在美東時間11點半開始。那麼歡迎進入直播間的朋友幫忙確認一下聲音和頭像。你好，你好，親朋友，幫忙確認一下聲音和頭像。如果沒有問題的話，我們就可以開始了。請確認一下聲音。好，都沒有問題，感謝確認。我們來趕緊看一下現在的大盤。今天這個盤面出現了一些新的變化，我們來趕緊的做一下這個分析。首先在周線上，現在看的周期是周線，周線出現了底分型了。周線出現了底分型了，非常好的跡象。然後日線呢反彈夠一筆了，反彈夠一筆。那麼现在它這個模型是一個1、2、3、4四浪反彈，就浪形的話，你就是看四浪反彈。當然了，它也可以更強一點，碰到前面這個我們這裡有中樞或者類中樞，然後給你個2買也可以，或者說直接微轉可不可以？當然可以了，对吧？那麼至於怎麼走的話，我們需要跟蹤的就是最後這一段，現在這一筆。那麼在1小時上，我們看一下1小時上3段，1、2、3，這走的這個非常規矩或者非常技術。那麼這個第3段現在看是比前面這個第一段是短的，對吧？是有背馳的，但是它要結束。現在你還不能說它結束，你雖然說 MACD 呀。這個柱子的面積啊，柱子的高度都比前面這個1短，但是現在只要新的這一筆沒有生成，你就不能說它結束。但是現在如果說能往上再衝一衝，看能不能夠衝到200小時均線，但是衝到200小時均線還是短。我們看一下這個比一下用工具，它只有到6767。才能跟前面的这個第一段的空間是一致的，才能不背馳，對吧？我們現在觀察就是它要背馳的話，那就要有回落。至於回落多少，我們不知道，它肯定是有回落。所以說，它可以再往上衝一衝到這個200小時均。但是現在，1小時的頂分型出來了，1小時的頂分型出來了。我們再看一下5分鐘，就最後這段，1小時最後這一筆，5分鐘上這裡有個中樞，看到沒有？但是呢，針對這個中樞，現在盯着這個最後這個中樞就可以，只要最後這個中樞沒有出現這種快速下殺破這個中樞往下走，它就可以在這裡再回來一次，然後繼續往上走也可以，然後走出2個小中樞，結束1小時上這一筆的這個生長，對吧？所以可以這樣走的。那麼現在還沒有看到一個快速下殺，現在這個基本面或消息面的話是特朗普今天在記者採訪的時候說，他給這個中東那邊給伊朗下了一個最後通牒吧，算是，說是周2要達成某一個協議，他們在談，給的最後通牒的時間是周2，所以說在那個之前，你想讓它崩，或者說你想讓它快速下殺這個中樞，現在看不到消息面的一個支撐，所以左右這個市場呢，現在還是中東那邊地緣政治的一個局勢。那麼就盯着5分鐘，盯着5分鐘這個小中樞，只要不能夠在這個中樞下方，它如果說下來之後在這下方運動，那你就要小心了。只要在這個中樞上方，啊，對多頭來講還可以這個謹慎做多，對吧？畢竟它只是一個4浪反彈，那麼我們說的是一個1、2、3、4，還有個5，或者說跌破前面的低點，這1買或者給個2買也可以起。1買的話就看它是不是要拉回來，或者說做一個1、2、3、4、5、6、7也可以，對吧？至於怎麼樣，我們現在最終就要跟蹤最後這一筆。好的，簡單說一下現在這個大盤，我們來看一下大家提問。前面又問了一個 LUNR 航空航天相關的，想找機會建倉是吧？来看一下，現在的價格在22.93，整體來講這個盤子不大，但是應該算現在也是航空航天的話，也算是熱門股吧，对吧？那我們看一下它的這個圖形，大周期我們需要看一下大周期。现在大周期這裡是沒有這個結構，
那麼在周線上是有結構了，從这个最低点我們這裡斷開它，就從這個點位來分析它，所有的走勢都是從這是 2.09 生長的。那麼在周線上，這裡是有過一次回落，但是沒有中樞。那麼它這個大中樞是在這裡，這裡有一個周線大中樞，所以它每次反彈的很技術，發現沒有？這是中樞的上沿啊，這是1、2、3三段之後，後面走的很技術，每次就彈到了中樞上沿，然後下來了。所以說，你如果說在當時在一直跟蹤或一直在做這個票的話，每次到了中樞上沿，你就可以減，等待每次回落。所以說它走得很技術。那麼回來之後，你買回來，上面一賣，來回做差價，那成本已經很低了，對吧？對這種走得非常這個規矩的這種票，你就來回做差價就好了。那麼現在看的是啥呢？他說想找機會建倉，但是呢，現在他已經上到這上面去了。然後呢，這個回落不夠一筆，其實是一個類3買，這是一個類3買。小周期的話，肯定是有一個3買，或者說有一個次級別，這裡有一個3買。我們可以看一下最後這一筆的這個結構，但是現在它沒有突破最前面的最高點，然後 MACD 反而偏弱了，看到沒有？就是最後這段的 MACD 反而偏弱了，柱子的面積啊、高度，現在想建倉不是一個好的位置。我們看一下日線，日線上這裡有過一次回落不夠筆，這裡夠一筆，然後在這裡上去就下來，這裡也不夠一筆，所以說它的日線的結構就是這麼個結構，一筆就到這裡了，然後第二筆到這裡就是一個1、2、3，它的日線上就是一個1、2、3。所以說想要進的話，我的建議是等待它1、2、3這裡做一個中樞，比如說再次回踩到120天附近吧，做這麼一個中樞，然後去做這個結構買點，去買這個位置，然後看它能不能夠上去。現在但是呢，我們看一下這個表達還可以，就是說昨天吧，或者說在周五的時候，周四啊，因為復活節的原因，周五不交易。這周四是漲了18%，不知道是不是因為這個最近跟航空聯美國不是發射了一個繞月亮飛行一圈的那個飛船嘛？是不是因為這個事件的刺激，它往上漲了一下？這個表達是很強的，說明這段它有可能沒結束。那麼你要想進的話，那就去1小時上，這裡肯定是有中樞的。你看這裡走了很糾結，對吧？但對這種片的話，你不要看它周四漲了18%左右，但它平時的波動並不大。它平時的波動的話，你看在這裡橫了很長時間。那麼在1小時上，這裡的話可以再回來。如果說回落在日線上不夠一筆的話，那1小時上肯定夠的。你可以利用1小時的這個中樞震盪進場做一下。那整體來講，大周期的話，它最好能夠回來深一點，然後再做它。畢竟它是在周線上，就是這段的表達弱，就是最後這段在周線表達弱，但是日線表達強，說明日線上可能沒完事兒。如果說日線上能再走一走，也就是說這段能往上再走一走，也就是日線上這裡可能是這個1、2、3再往上衝一衝，這個3再往上衝一衝，因為它這個最後這段表達還可以吧。所以說我的建議是，首先不要追它。然後在這裡找1小時的這個回落可以進一進，如果說你怕踏空的話，對吧？但是更好的是等個1、2、3的回落做中樞之後，有中樞了，買它的中樞買點的這個構造中樞的這個結構買點，這個可能更好一點，就是那樣的話倉位能進得多一點。好的，這是針對這個 LUNR。我們再看有一個叫6196朋友問了英偉達。那麼英偉達的話也是在周線上，它之前是我們看一下周線，其實是月線上回落夠一筆了。英偉達是月線上回落，現在是夠一筆的，但是底分型還沒出來，對吧？那麼周線上是3段，周線上是3段。那麼第3段現在看，如果說能夠收平的話，是有這個跡象，看到沒有 ？MACD 有收在0軸以上的收平的話，看它能不能翹起來。對吧？這樣的話就有希望再次拉起來。但是今天這個結構的話，我們看最高點在上周的最高點
177.49，今天177.79，哦，也出了顶分型了，也出了底分型了。虽然说看着不怎么樣，但是出了底分型了，周线也出了底分型了，这都是好的迹象。看一下日线上，那么日线上就是说，现在这個反彈也夠一筆了，這個都跟那個指數都很像，對吧？指數都很像，日線上我們也有一筆了，但是呢，它也是可以，因為這些結構構成了周線的那個底分型，那它也可以那個123吶，123破壞掉周線那個底分型也可以，或者說我給你個200，然後再往上走，以這種方式來構成周線的向上一筆，對吧？那也可以周線向上一筆之後，我再回測給一個12345，可不可以？然後再回來做中樞，然後再往上走做2個中樞，以這種慢慢生長的方式，它就可以生長出來月線的一筆大的上漲了，對吧？所以現在就看這一筆，那跟剛才我們分析的指數就很像了。這就現在是，日線上有一筆了，那你就要降低周期，看看1小時上現在是個什麼結構。我們把其他的清一下，我現在其他都可以基本上不用看。哎，它這個結構跟那個指數是一樣的，也是一個123，對吧？1小時上也是123，那你的方法也都一樣啊。3有沒有結束啊？因為4還沒出來，你就不能說3結束。1、2、3。這個3，你現在4還沒出來，這個第4的回撤還沒出來，對吧？那你就不能說3結束了，那3可以繼續往上生長，所以說需要更小周期去看一下它。我們再看一下它的現在是1小時，看一下15分鐘沒有結構，5分鐘那就跟指數是一樣的，對吧？這一個1、2、3有一個5分鐘中樞。這裡有一個5分鐘的中樞，對吧？它比指數稍微差一點，因為指數是在5分鐘中樞上方在這個震盪，它是在這個5分鐘內部震盪，所以說你就盯着5分鐘這個小中樞，先做中樞震盪就好了。上去了，力度強的話多拿一拿，力度弱的話減一減，因為它可以再拉回來。實在不行的話，也給你一個300，可以再次買入，再次等待它上升。對吧？所以說，節奏要踩對，但是不要追。這是針對這個英偉達。然後我們再看這個蘇珊問這個 MSTR 短炒剛賣等回調，什麼時候可以再進？對吧？那麼這個的話就跟那個比特幣相關度很高了。我們簡單說一下比特幣，然後再說你那個比特幣的話，今天也是。出了一筆了，那麼也成中樞了，對吧？這個我們在這個周末做周末大復盤的時候也說過它，就是說它現在其實是一個中陰段，就是一個中陰狀態。但是呢，它從日線上下來的時候，從這個最高點126、269、296下來的時候，它是1、2、3做了3個中樞，對吧？但是呢，針對第3個 C 中樞，它是一個中陰段，所謂的中陰段。或者中陰狀態是一個不確定的一個狀態，它可以往上走，也可以往下走。所以說，為什麼叫中陰狀態，就是這麼個意思。就是日線上它也夠筆了。那麼回到這個 MSTR 的話，如果說比特幣沒選方向的話，那它也不好說，對吧？它可以是，因為它這個日線上，我們把它的這個日線上現在是其實是一個。它可以這麼畫，也是一個帶中樞的，但是呢，它這個進入段是不夠一筆的，但是它這個構成是這3段都構成一筆，因為在纏論裡面進入段是可以沒有的，然後這個1、2、3構成的話是要嚴格按照定義的，離開段也可以都沒有，都可以是跳空缺口，進入和離開都可以是跳空缺口，所以說你這樣畫是沒有問題的。然後這裡不就有個中樞了嗎？然後現在也出底分型了，所以說你短炒的話，那已經出來個結構了，你就應該近一點了。畢竟它前面這裡有中樞，小周期的話是有中樞，這裡也是超過3根。所以今天看看小周期有沒有機會讓你回撤的時候去做一下這個回踩。那麼在1小時的話，現在看的周期是1小時的，這裡有中樞，然後是一個1、2、3、4、5。
对吧？然后我們只是大概看一下，然後這裡也有一個中樞，這裡可以是第二個中樞，所以這是為什麼它出現了這個反彈的原因。但是反彈上來之後，還沒有再拉到0軸以上，那再看一下5分鐘，我們把這個是之前分析的這個結構去掉。那麼5分鐘上，你現在要想進的話，就利用它這個5分鐘回落。這裡要出來個5分鐘3買了，這裡有希望出現一個5分鐘3買，所以說你要進的話就進這個5分鐘3買。但是它從哪兒起來的呢？是從這兒起的，對吧？這是它的起漲點，然後這是它的這個中樞構成，現在是直接拉上去了。那麼你要買的話，就看它能不能回拉這些位置，或者說你把這個这是 0.236 也加上，因為它有時候回的比較淺啊。今天已經踩到 0.236 了，剛好踩到 0.236 這兒。但我建議呢 ，0.236 有时候不太怎麼說呢，比較淺的一個回撤。你現在如果着急進的話，它有可能再往下沉一下，因為現在是在5分鐘上是第一次出現底分型，有可能是一個中继的。你再等一个吧，再等一個底分型，再比如砸破了，哎，它可以再給你一個底分型的時候，可以利用這個第二個底分型進。但是這個周期是很小的，你只能稍微進一點點倉位，等待這個再度往上拉升的時候，然後再次回撤的時候，可以第二次再補。所以現在就是5分鐘這個盯着5分鐘就好了，因為它在日線上是出現了這麼個中樞的一個結構買點，現在是這個中樞的結構買點，這就是這個結構買點。所謂中樞的結構買點，就是構成中樞之後的這個買點，它也可以上去再回來。那麼這個也叫結構買點，只不過前面這個是第一次，這是第二次，這都是2買，其實，對吧？所以說，利用我剛才說那個5分鐘，等待5分鐘給你一次回踩，進5分鐘，先進5分鐘那個，先進一點看一看。但是級別比較小，所以你要注意一下倉位。然後再往下看，前面又問了一個 AMD， 我們看一下 AMD。AMD 的話，我們看一下它的結構。這裡我們把這個之前的稍微清一下。這裡是出現過一次反彈，然後又上去了，對吧？這裡是出現過一次反彈，然後又下來，然後再次上去，就這麼個結構，日線上。然後它是周線上也是出現了一次有效回落，這個還是周線的一次有效回落。然後周線上也成一筆了，所以它這個也是比較好的跡象，就是，這裡是有了一個周線的中樞了。那麼呢，從這個最高點，如果說以76.48上漲，這個沒結束的話，那就是一個123作為一個進入段，然後開始做出一個中樞，看它能不能夠這裡能不能夠拉起來，對吧？所以這裡就是有希望是離開這個中樞。但是現在看，它這個 MACD 得帶上力度往上走，所以就是看這一筆有沒有結束。日線、周線上是一筆，日線上也是一筆，但是它的日線的話，它的1小時上，你看這裡是非常糾結的，這裡是帶了一個中樞，現在是開始走了一個，現在看的周期是日線，但是在1小時上，它是做了一個中樞之後走它的離開。MACD 也是開始張口了，有變好的跡象，而且現在也是看這個裸 K 的話，受制於這個120天這裡，看到沒有？120天給壓住了，有變好的跡象，這裡是有希望能夠起飛的。那麼看一下1小時有這麼一個大中樞在這裡，1小時稍微磨嘰了一點走的，但是有希望能起飛的話也可以啊，對吧？做了這麼一個大中樞在下面。但是而且這個中樞是超過9段的升級了，對吧？這個你自己數一下，肯定是超過9段的，每次回落都夠一筆，所以這是有希望。而且離開還是從這裡走的，還回撤。你看它這個回踩的其實很技術，你把這個中樞中軌加上的話，它回踩的其實是給了機會。如果說你一直盯它的話，你看這個回踩剛好回到中樞裡來了，又在這個中樞上沿上方很強，然後又踩在什麼上面？踩在了120和200均線上，對吧？踩的非常的技術。如果說你一直盯盤的話，那肯定要進吶，而且是超過9段的一個
大中枢，在1小时上这是大中枢了，这是走这个中枢離開呢，對不對？所以你現在要盯的就是這個1小時的最後這段，就是最後這段，因為下面這個是超過9段的一個大中樞，那2次回落離開之後2次回落還是3買，因為下面的中樞大呀，級別大，所以你在這裡的如果說1小時上給2次回落的話，還是3買，還可以往上走，對吧？所以這就是要盯什麼。那麼最後就是看這一段它有沒有是繼續往上生長呢，還是要有回落了呢？那就要看它的小周期了。現在看的周期是1小時15分鐘，有沒有結構？這裡有過1次回落，2次回落，15分鐘上已經是一個1、2、3、4了。15分鐘上已經1、2、3、4了，看它這裡有沒有5要不夠強的話，那就要在15分鐘上做中樞了。然後看它的離開有沒有強度，必須要有強度、有力度，對吧？如果說沒有的話，那就是在這裡做一個15分鐘中，也可以是這樣，做了一個中樞，不是100%要往上走，也可以往下來，再次跌破前面這個低點，那這就構成什麼？這就構成了1小時的一個回落了。這就是其實就剛才我說的1小時2次回落，那還是3買。所以說就看它1小時怎麼做，所以你要盯的話就盯盯着15分鐘這個，盯它15分鐘怎麼構造，強再拿一拿。弱了，剛突破這個高點，弱了，那就先賣一賣，就現在只能做15分鐘上的短長，等待它回來，再次買回來，哎，又開始做中樞了，還可以繼續往上走。什麼時候不能買？就是說，哎，這個，回來了，力度很強，直接跌破這個了，那你就要看一看，它可以是上面有一個類中樞，給一個3賣，然後就直接做1小時那個回撤了，那就相當於在這裡1小時給你做2個大回撤，哎，這個是3賣，對吧？也可以是什麼呢？也可以是，哎，我這個上去了，然後跌的也很強，但是呢又拉回去了，然後再往上走也可以。所以說，你就要無時無刻的去跟着15分鐘上一個節奏的一個變化，你一定要踩好這個節奏，盯着15分鐘來做就可以。這樣的話，你就不至於說啊，我這個1小時上因為這個1小時這個周期，如果說你節奏這個周期還是相對比較大的，就盯得不夠那麼細。你只有為什麼我們有很多時候要去看小周期的目的是什麼呢？就是所有的變化，所有的上漲下跌都要從最小周期開始。很多時候你可能要盯1分鐘的周期，只有從最小周期去盯，你才能夠第一時間抓到那個變盤的那個位置，對吧？這是為什麼我們要去看1小時上？因為這是為什麼我們要看小周期上？因為在小周期上，我們盯的是動能變化，就是它的這個多空的動能、多空的節奏變化，而不是去盯什麼這個結構。在小周期上就不要去看結構了，主要是盯着動能變化。你看它那個動能或者節奏一直是中樞往上抬高的，說明什麼？說明多頭強啊，多頭沒有出現衰竭的跡象。或者空頭的力量沒有顯現出來，空頭往上砸，哎，又拉回去了，哎，有一點它慢慢抬升了，只要這個中樞在慢慢抬升，這就是好跡象，對多頭來講就是好跡象。所以說你要去盯1分鐘、5分鐘要盯什麼？就是盯這個節奏有沒有變。但是你會發現，如果說1分鐘上出現了這種慢慢往下走的這種節奏，那你就知道了，那它再做一分鐘的這個調整。什麼時候1分鐘調整結束了，哎，可以繼續往上走，對吧？你只要簡單的觀察這個中樞的位置，你也能知道現在是一個抬升階段，而不是說一個下降階段。好的，這是針對這個 AMD， 所以說盯着15分鐘，它15分鐘要演變出來，現在15分鐘這個中樞還沒出來，只是一個浪形的一個模式，所以說是強的。現在在做15分鐘的這第5筆或第5浪，這是針對這個 AMD。還有5分鐘時間，大家可以繼續提問。這樣的話可以分析更多你們關注的，這樣我們就有針對性。如果大家不提問的話，我們就簡單的跟一跟，看看現在這個指數的話，這裡你看它就是在這個中樞上方，下方是這個5分鐘中樞，它在上方做中樞，這就是強啊，對吧？
但是这個中樞呢又不夠5分鐘，這個小中樞不夠5分鐘，它是在1分鐘讓在這裡做中樞，它可以往上繼續走，然後做2個1分鐘中樞，這樣的話構成這個5分鐘的這個離開，它是這麼個玩意兒。然後在上面可以再次做出來2個大中樞，再次做出來一個大的5分鐘中枢來，然後這種方式結束從這個6474的這個上漲，所以這都是嵌套的，5分鐘生長，然後演变出來是1小時的一個結構的一個變化，它都是嵌套的。大家有沒有比較關注的個股可以問一下？沒有的話，我們就盯着5分鐘了。這個標普了。所以說，我們現在就看這個5分鐘上它這個，我現在就盯着什麼呢？盯着這個，這裡是1分鐘上有一個小中樞，我們可以看一下更小周期的，對吧？1分鐘有這麼個中樞，那你就要做日內的話，就要盯着這些了。1分鐘中樞，所以它完全可以是慢慢的，往上走，慢慢抬高这個中樞，往上走也可以，对吧？只要這個1分鐘，它也可以是再次跌破前面這個小低點，那這樣的話就會構成5分鐘那個回落。但是這個5分鐘回落呢，針對下面這個5分鐘大中樞，它又是個3買。這裡是我們剛才在5分鐘上看那個5分鐘的中樞，它如果說跌破前面這小低點，那就會是構成5分鐘那個3買，針對這個中樞是3買。如果說選擇跌破這個位置的話，對吧？它如果說選擇往上走的話，那就是這裡是一個1分鐘中樞，然後在上面再做出來一個1分鐘中樞，結束這個上漲。就看怎麼選，其實這都是中陰段，都是中陰狀態，就是沒有方向，它可上可下。所以说你做日内的話，看着空间挺大，其實並沒有多大的空間。我們看那個空間多大，在0.35%，圖形上看着這空間目測感覺挺大的，對吧？其實才0.35%的一個空間，你只能做日內呀。這種中樞震盪，你只有做日內的，比如說你做 ES、做期貨、期指帶槓桿的才能有利潤出來，或者說你去做這個期權，對吧？才有利潤。你如果說做 cash 做那個 SPY 的話，那就不帶槓桿的話，那你這個就量得大才能做出來差價，因為它差價特別小，空間比較小，震盪區間小。你看它一直在這裡踩着了120均，它也不往上走，就橫在這兒。所以說做日內其實很累的，要盯盤。盯着它有變化呀，要止損吶，什麼這那的就很累，所以說能不盯盤還是，還是好一點的。那這樣的話，你就把周期提高，就去看，1小時啊，或30分鐘啊都可以，但是1分鐘就太累了，只有那些天天交易的人才去看1分鐘。目前看，在周二这個特朗普給的最後期限、最後通牒之前，大跌應該是不會出現，除非是會出現一些突發消息，比如說伊朗給一些答復了或者怎麼的，對吧？那樣的話可能會刺激往下走。好的，因為時間的關係，現在已經到了美東時間12點了，我們今天的直播就到這裡結束了，感謝大家的參與。